你有没有这样的经验？一咳嗽一打喷嚏，竟然有一点点的忍不住。你上厕所的时候明明很用力，却总觉得排不太干净。有时候久站久坐或久走呢，下面有一种沉重的感觉，甚至于有一点点的沉醉感。今天我要带大家了解一个我们很少知道，而且体育课没有教，大部分人不知道怎么照顾的一个地方，那就是我们的骨盆底肌的功能失常。我的教学经验这么多年呢，其实遇到很多的熟龄同学都这样跟我讲啊，他们都有共同的困扰，但是大部分人一开始都不好意思说。他会跟我讲说，他有漏尿的问题，有下坠感，有沉重感，还有私密处的无力等等的问题。那有些人会甚至于跟我讲说，其实他会影响到他的正常生活，例如他不敢要去旅游，也不太敢去社交啊，甚至于影响到夫妻生活。那这些困扰都源自于一个问题，就是其实是我们的身体某部分的功能出的问题，其实你只要去理解它、处理它，你越早处理、越早理解，你的生活品质就会改善得越好哦。好，接下来我们谈的骨盆底肌是什么呢？它是一个可以伸展、可以收缩、可以支撑、可以承压的一个动态吊床哦，就在我们的骨盆的底部，顾名思义叫做骨盆底肌啊。那么它很重要的原因是什么呢？因为它是前方是在我们的耻骨，后面在尾骨，左右两边坐骨，然后共同变成一个像是一个降落伞的反向的概念，或者像一个吊床一样，它悬吊着我们的脏器哦。特别是什么？在前面有我们的膀胱，中间有子宫，后面有直肠啊。如果这个盆底肌的力量不足了，这个就会脱垂出来。所以有听过膀胱脱垂吗？子宫脱垂这些都有听过吗？就是盆底肌的问题。而漏尿啊，这个就是小事情啊哦。那其实更严重的就是有脱垂的问题哦。那除了它支撑这个底部的这些脏器之外，还有很重要的，它形成了一个腹内压系统当中一个最重要的底部支撑。那么腹内压系统就是让我们的脊椎更稳定，不会腰酸背痛的关键，就是我们讲的核心。所以盆底肌就是核心中的核心哦。那我们核心有哪些呢？我们讲最核心的几个概念呢，是天花板，就是我们的横膈膜；前方的墙壁就是我们腹横肌；后面就是多裂肌，就是我们后面这个肌肉啊。那么底部呢，就叫做骨盆底肌，它呢跟着我们的呼吸的调控来共同产生在吸跟吐之间，就能够有一个很好的腹部压力的稳定机制啊。那么它的训练非常的重要，因为如果盆底肌无力，会有以下的功能问题。如果它过于松弛呢，就会有漏尿或憋不住尿的问题，这很容易理解嘛，因为它力量不足了嘛。好，那如果盆底肌过于紧缩了，伸展不开，或者它没有弹性，会有便秘的问题哦，或者排便困难的问题哦。然后第三个呢，因为它盆底肌的功能失常，它就没有办法让腹内压系统是好的，所以它经常会核心失稳，也就是说姿势会动作不好啊，会很难控制核心的姿势。再者就是很容易腰酸背痛，站久走久就会腰痛哦。然后还有它的感知功能有问题，所以性生活也会有问题哦。所以这个都很重要。然后再来最后一个是指什么？就是关于脱垂的问题，这个就要去看医生哦。子宫脱垂啊，这个直肠脱垂啊，还有这个叫做膀胱脱垂。所以这个你就可以知道我们的盆底肌有多么的重要。如果你把盆底肌这个问题搞定的话，刚才那些困扰不但不见了之外，你的腹内压系统就会非常的健康，你呼吸会更顺畅，你的核心会更有力量，所以腰酸背痛就会远离你咯。这么多的好处，所以要不要来了解盆底肌呢？你应该会觉得，那我们好好的为什么会功能会变差呢？其实这里的功能变差你先不要怪自己啊。第一个，我们很多的妇女呢很辛苦，所以生产过后会造成盆底肌的伤害，而在生产后的修复是不足的，所以这是第一个原因。第二个，更年期之后的荷尔蒙的影响也会造成这样子的问题哦。那当然呢，长时间的憋尿或者上大号的时候上厕所太用力等等都会。不过还有很重要的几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坐太久这件事情也会造成它的功能失常，还有动太少这件事情，让我们的身体的这个本体感觉都下降了，更不用讲到盆底肌的本体感觉等等的哦，所以它的反应会变差哦。还有一个我个人觉得非常非常重要的，就是根本很少有人会教你这个盆底肌到底该怎么使用。所以如果你有这样的问题，不要怪自己，主要是我们整个社会对于身体的教育其实做的是不够的。
很多人听到这里，是不是急着问我说：“老师，那是不是要来练习凯格尔运动呢？”你知道凯格尔运动是什么呢？它就是叫你用力夹的一种运动啊。它就告诉你尿到一半哦，或者上厕所上到一半，忍住大小便那种感觉哦。好，当然我是粗略的在形容凯格尔啊。但是凯格尔运动是一个用力夹过度的强调用力夹收缩这件事情，但它并不能代表所有的骨盆底肌的功能。所以骨盆底肌有哪些功能呢？来听好哦，它应该要能够收缩，它要能够放松，它要能够延展，它要能够协调其他的肌肉，它要能够呼吸共同配合，它要能够支撑整个腹内压系统做协调的作用哦。还要在对的时机点用刚刚好的力，等等都是我们骨盆底肌该有的功能哦。所以如果你只是一直练习用力夹的凯格尔运动，搞不好会让整个功能变得更差哦。所以我们要做的不是要用力夹，而是要能够感觉这件事情是非常重要的哦。好，也就是在对的时机点用刚刚好的力来做骨盆底肌的功能恢复哦。好，那这时候就谈到另外一个问题，那为什么感觉很重要呢？其实你知道吗？盆底肌啊，它其实只有1/3或多一点点是肌肉，其他的2/3是筋膜所以盆底肌里面都是膜为主，就像我们的横膈膜哦，也是一个膜来形容的哈。但是呢，我们盆底肌就用肌肉来形容，会让我们误解它大部分是肌肉的组成，其实不是，它是结缔组织，就是筋膜这个概念下所以产生的。而筋膜的本体感觉接收器又比肌肉多更多，所以训练本体感觉对我来讲，会比训练凯格尔运动是更重要的哦。简单来讲呢，想解决我们所遇到的困难，要做的是功能性的盆底肌的训练。那功能性的骨盆底肌训练呢，并不等于凯格尔运动，它更多的是包含了放松、包含了稳定、包含了协调跟整合，特别是反射性的启动，例如我跑、跳、咳嗽，我的盆底肌要自然的维持，避免我们漏尿这件事情，就不是只做凯格尔运动就能够达成的哦。那所以我们要怎么训练呢？老师讲的那么玄哦，我怎么感受得到这个骨盆底肌是怎么作用呢？其实有几个方法哦。第一个呢，我们想象一下，老师提供几个你可以想象的方法哦。第一个呢，你在穿牛仔裤的时候，如果你变胖了，然后牛仔裤小1号，类似这样子哦，你在穿的时候想要把整个骨盆挤进去，你的内收肌会用力夹，大腿往内夹。内收肌用力的时候会诱发骨盆底肌的用力，所以你在夹想要把骨盆塞进我们的牛仔裤的时候，你容易诱发出那个骨盆底肌哈，这是第一个老师讲的那个意象。第二个呢，你想象一下你在吸珍珠奶茶哦，这个吸管卡了一颗珍珠啊，就是粉圆嘛哈，那你吸着你吸不上来，你会怎么做？你会想要用力把它吸进来那种感觉，那个感觉你的骨盆底肌会有一种收缩的感觉哈。刚刚只是一个小小的提示，它到底是怎么样在收缩的哈。但是呢，我们如果要真的进入功能性的训练的话，可能要有更细致的理解，所以接下来我们开始要来练习咯。在练习之前，老师要讲一下这个运作的原理哦。好，这是我们的骨盆哈，我拿这个比较大的模型哈。好，盆底肌在这里，前方有腹横肌，上面有横膈膜，后面有多裂肌，它就形成我们的腹内压系统，也就是真正的核心力量是来自于这4条肌肉的共同整合，才能让我们的脊椎保持更好的稳定哦。好，那我们现在要了解一件事情，当我们吸气的时候啊，横膈膜是会下降的，所以这时候你的盆底肌要学会更放松，来让横膈膜下降得更低，不要人家横膈膜要下降，盆底肌这边绷得不动哦。那当然有很多人是盆底肌过紧的，例如他排尿啊或上厕所会不太顺畅哦，这种就盆底肌过紧。但是我们就要练习说，我在吸气的时候，盆底肌是要放松的哦，就是我们反向那个降落伞那个地方，你要意识到它应该要放松的哈。好，那这时候当然我们的腹部呢，可能也会跟着，并不是主动的要用力的，也就是轻松自然的去延展就好了哈。可是当我们吐气的时候啊，你就要想象我们的耻骨这个地方叫耻骨，有一个拉链往上拉的感觉，所以你的腹部啊会开始启动，腹内压系统会出来，也就是说你的横膈膜会开始 push。
往下推你的脊柱，这时候你的腹部的压力会提高。这时候呢，你耻骨往上拉链那个感觉，要配合你的底部，不是一个反向的降落伞，不是一个吊床吗？底部就像是电梯要慢慢升上来的感觉，所以你要配合从耻骨拉链的感觉，加上骨盆底肌有像坐电梯要被吸纳上来的感觉哈。那这时候其实我们在骨盆底肌，如果以女性来讲，前方的一个出口就是我们的尿道、阴道，然后后斜方就是我们的肛门哈。那这些尿道、阴道、肛门的感觉，会有一种缩起来。用3分力就好哦，往上推起来的感觉。如果能够做到这样的感觉，配合吐气，那就是很好的一种训练。来，我们来坐在椅子上面练练看哦。请你坐在一张椅子上，我们先练习一下这整个腹内压系统以及我们的呼吸的节律跟骨盆底肌的关系要怎么样来基础的练习。只要感觉到有一点点的感知就可以了啊。所以希望你在学习当中不要有任何的挫折感。好，请你先想象你在量身高，你的坐骨好好的坐在你的椅子上面，然后去感受你的双脚平稳的放好。来，在这个时候呢，请你用平静的呼吸的方式，所以不要用力往上吸的感觉，是你想象空气水平下沉啊。当你想象空气是水平透过你的鼻腔向下沉的时候，这时候你就启动了我们的横膈膜的呼吸啊。那你的横膈膜就在吸气的时候就会很自然的下降。来，去感觉一下你平静呼吸，横膈膜有没有往下移动的感觉呢？你的两边的肋骨，你的前面的腹部会有一点点的打开，胸骨有一点微微的起伏。试试看哦。好，温和的做几次这样的呼吸之后，请你在吸气的时候，去感觉你坐骨两边的中间那一片筋膜，还有你的耻骨前方跟后方的尾骨的筋膜的那一块，就是盆底的那一块，就是你坐在椅子上跟椅子有接触的那个底部，我们中国人讲会阴穴这一带。你在吸气的时候，请你意识告诉自己要尽可能的放松，所以你的底部就有松开的感觉，舒适的感觉。那吐气的时候呢，你会发现到你的耻骨最底下那个耻骨像拉链一样往上拉的意念，所以微微的拉起来的感觉，你的腹部会有一种包覆感。微微的包覆感，腹内压等于就启动咯。这时候请你要想象盆底的肌肉像电梯一样升上来啊，或者呢像是一个你在手里面捧着草莓，而这个草莓你稍微用力了会把它捏烂了哦，所以你就轻轻的捧着那个草莓托起来的感觉，你要去感受到盆底肌的那一个骨盆底的那个区域有一个很柔软的草莓，你要温柔的把它托起来，这样的感觉就配合吐气，再试试看。托起来的感觉哈，那吸气，平静吸气，肋骨会自然的打开。然后呢，下面呢，盆底肌完全的放松。吐气呢，有点轻轻往上拖，或者像电梯往上拉起来的感觉，然后拉链也拉起来的感觉，然后把气吐得很干净。好，温和的做几次，你可能慢慢就可以感觉到你的盆底肌有在收缩，有在放松。收缩的力道3分力到5分力就好，不用绷得很紧。好，记得3分力到5分力就好了，然后可以慢慢的放松啊。当然呢，每个人的体感是不一样的，有人会马上抓到这种感觉，有人可能慢慢的还抓不到，那没有关系，你就多练习几次，慢慢你就知道，盆底肌的肌肉群的那个收缩跟释放张力的感觉是可以非常明确的哦。像这样的练习呢，每天只要花5分钟的时间，然后呢，慢慢让自己更有那种掌控感跟感知，你的盆底功能就代表一天一天的在进步咯。像在我们教室里面呢，我们有运用来自德国 CISO 的 CP Plus 这个工具。这个工具呢，它非常容易让你有骨盆的感觉，而且能够让你自动的启动核心跟盆底肌的力量，然后让你的放松也更有感觉哦。所以像这样的工具在我们教室里面，我们开了非常多堂这样的课程。在上课的过程当中，我们一直在告诉
诉学员呢，我们并不是在用蛮力，我们是在教会我们的盆底肌能够正确的会工作，而不是只是会用力而已哦。那我希望大家去感觉这件事情，训练盆底肌，你会感觉到这是一种温柔的力量，你要能够清晰的自我掌控，这其实就是你内在力量的来源。骨盆底肌呢是协助我们支撑跟稳定一个最重要的一个核心肌肉。我们接下来会把课程的资讯或者1对1训练的资讯呢，都在我们的说明栏位当中。也希望你在留言里面给我一些鼓励，或者你留言稳定2个字，让我看见你想要变得更好的决心。也请订阅我们的频道，因为在这里可以学到有关人体力学的知识，透过人体力学的教育，开启你一生的健康旅程。